所以你希望发财啊，佛教给我们要修财布施啊。你希望得聪明智慧呀，你要修法布施啊。希望健康长寿，你要修五位布施啊。你不肯修因，哪里会有果报？佛给我们讲的，这是真理，这是正法了。不是说我们求佛，佛能保佑我们升官发财，没这个道理啊。如果求佛，佛就保佑你，岂不是把因果定律给推翻了？佛也没有能力推翻因果定律，所以佛的能力教导我们修因正果，所谓的是种善因得善果啊。这是佛说的，佛不欺骗人，佛所讲的话句句都真实。如果已经得善果的人通达这个道理，又肯修布施，那他的福报就很大了，越来越殊胜。不但他这一生的福报享不尽，生生世世的福报都享不尽。